大主播怎么了？产品不好我照样曝光，咱们先看这边。对，你当105万人说一样，买回去试吃一根，感觉不好吃全额退。什么吃了一根不好吃还能申请退款，厂家出运费，还有这好事儿？咱再来看这个视频。这种体力是我们家的人买几百万根卤子，风干十块钱，使用的是精心配比的酱卤料，进行两次卤子，再经过两次风干工艺，做出来鸭脖更加好吃。这制作工艺看起来也太棒了吧，还能吃一根，商家你也太自信了，咱必须搞回来尝尝咸蛋儿。买了36.95块五根，我买的是混合装的，有香辣、孜然、黑鸭三种口味，每根的净含量是65克。咱们来看一下配料表，它这个是用氮气锁鲜包装。配料表第一位是鸭脖，后面是白砂糖、食用盐、味精、植物油、酿造酱油、料酒、香辛料、酵母提取物，还有一些在国家安全规定范围内的添加剂。这次我刚刚去查了，都齐全，保质期是9个月。接下来咱们打开看一下。我去，确实是氮气锁鲜包装，哇，这么长，20多厘米。大主播带的货必须严谨，咱上车称一下看重量够不够。先去皮，73克，重量没问题，看着很有食欲，来试一下看能不能手撕。哇，确实可以，它这个肉质很紧实，哇，真的不错哎。香香辣辣的，这个是6-7成干的，有种在吃那个牛肉干的感觉。这种湿着吃的感觉太爽了。咱再拆一个，看是不是每根都这么长。来，哇，确实货真价实呀！这大主播带的货果然没翻车，最重要的是还能吃一根，这也太厉害了，值得推荐。综合评分8.9分。